各位切爹好，欢迎收看 DK 的象棋谈解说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盘精妙江湖残局。这一盘棋局，如果一旦摆设在街头上的话，估计没谁能够挑战成功。因为此局对于红方来说，局面不容乐观，尤其是在此局的第3步棋，基本呢无例外，挑战者都会惨败而告终。那到底是有何猫腻？今天我们来一探究竟。首先看这个局面，黑方是斜线3卒，但中路呢却是一个大车，拱卒、平车、拱车都是杀。红方这边一上手，边路有双车炮，底边呢是2个兵，双兵离得远，一时半会呢没啥威胁。但好像一上手，我只要平车照头一将，黑方退车吃车之后，红方再现一车，我不就可以呢进底炮来杀棋了吗？那黑方这一边呢，一旦这么走，会怎么应对？这时候首先来讲，黑方将是不能动的，一旦平将，我刚好平车过来，双车错。那这样不能动，黑方能不能挡炮呢？如果挡炮的话，红方这里呢正手是选择退车，吃掉黑方的车就行了。介意的黑方呢就直接上了架，因为中路的炮被红方的车给双内住，压根呢没有倒腾的余地。这里呢黑方双卒又没有照杀的可能，现在一方这边唯一能够叫杀的就仅有进炮扛象来一将，但红方只要电车回防就可以高枕无忧。这时候呢反过来讲，红方进底车也有杀棋，黑方呢这时候十分无奈。现在对黑方来说，如果这一边平炮吃红车，红方进底车一将必败；如果平卒吃红车呢，红方呢就平帅打掉黑方的卒，照样呢浮有一步进底车的杀。而对黑方来讲，现在平将的话也没用，中路的炮又被双内住不能动，你又无法退炮来保将面，一旦这么走，黑方铁定要败。所以相当于此局一上手，红方平车将的时候，黑方挡炮是来不及的。那这里黑方会选择退车来吃红车，这样一走棋面就有所不同。那红方这时候呢，不就可以通过弃双车的手段来进底炮构成杀棋了吗？一旦这么走，黑方会怎么应对？现在对黑方来说，老将还是不能动。如果平将，红方这里呢照样进底炮一将，还是杀。所以呢此局当红方这一边选择平车照头将的时候，黑方既然不能平将，那这里呢也不敢退车来吃红车呀，红方进底炮一将，还是个困杀。但黑方这边呢肯定没那么简单，这里呢黑方会选择平炮过来挡住红车。这步棋呢一走下来，局面就有所不同。接下来第3步棋成为此局的转折点，很多棋友呢到了这个盘面都无计可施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因为红方这手如果继续进炮照将的话，却发现根本行不通。黑方呢一进炮砍象，反将炮将，解杀反杀，红方反倒败。那这一边呢进炮将不行，有些棋友会认为你无非就是这一步进炮砍象将杀棋嘛，我直接拱兵砍掉你的炮不就行了吗？但是这么做的话也没用，黑方这里有一步拱卒将弃卒的妙手，红方无法平帅，只能上帅吃卒，黑方平车照头一将，借炮助攻，照样是一个困杀，必败。那红方这边呢进炮将不行，拱兵吃炮也来不及，那这里呢是不是应该从中路下手呢？如果说红方呢选择退车吃掉黑车怎么样？好像这么一走行得通，但黑方这手却可以先下手为强。这里呢黑方会选择进炮砍象来一将，红方呢迫不得已就只能退车回防了。而这时候呢红方现在没有车，又没有一步成杀的机会，黑方就可以呢平炮
白打红方的这个车，下一步棋平炮到内线叫炮将，仍然可以形成困壁，所以红方这手是没有平炮吃炮的机会的。那这里红方呢又该何去何从？红方现在双兵压根没啥威胁，你如果抬高炮上来，黑方也是平炮一将，逼你呢挡炮之后来个送佛规定的杀法，红方必败。那如果红方这边不抬高炮了，我进一步炮来绑相面怎么样？也毫无意义。黑方呢就退一步炮拦住红炮，这里呢中路有双炮，下一步棋平底卒也有杀棋，红方呢彻底拦不住，必败无疑。所以呢此局呢第三步棋红方这边退车吃车也要输，那这里呢我进车吃炮来一将总行的吧？一旦这么走，黑方会做应对。黑发现呢如果平将的话，红方呢进里炮一将，黑方又可以进炮吃象，反叫炮将来解杀反杀。但是红方这里可以拱兵吃炮将，把老将引上来之后，平车将又可以杀棋。但黑方这时候肯定不乐意，当红方呢选择进车砍炮一将的时候，黑方呢会直接白打红方的车。下一步棋意图非常明显，这里呢进炮砍象就是杀，红方呢十分无奈。现在呢这手拱兵吃炮已经是来不及，因为一方这里呢中路借将助攻，进底车将，红方必败。那红方这里呢拱兵吃炮不行，那我直接呢选择平炮吃卒行不行呢？也行不通。黑方这里呢会弃卒一将，把你的帅引上来之后直接平车将，红方直接把人将杀，在劫难逃。那这里呢红方这边呢平炮吃卒不行，拱兵吃炮也来不及，进炮将也没用，那我这时候呢是不是有一步飞象的妙手呢？黑方不就没有进炮造将的机会了吗？但一旦这么走也毫无意义，黑方会弃底卒来一将，红方只能平帅吃卒，黑方砍象做杀，你会发现你帅我平六，黑方平车，把脸将杀必败。你帅我平四呢，黑方即将助攻，直捣黄龙，也是杀棋。所以呢，我们回到一开局的这个盘面，好像红方这边第三步棋不管怎么走都会输。那问题是出在哪里呢？这里红方眼看黑方挡炮之后，唯一的正手第三步应该要选择飞中象，拦住中路的车面。这样一来呢，棋面就有所不同。黑方现在就没有拱卒将弃卒之后平车照头将吹杀的机会。而一旦这么走，红方反过来讲，下一步棋进里炮一将又有杀棋，黑方这手又会何去何从呢？黑方呢会先平一步炮，如果红方进炮一将，黑方进里炮反叫炮将就可以解杀反杀。那红方这手呢肯定不乐意，所以呢迫不得已只能平兵继续拦住黑炮。而红方正因为呢多走了这一步兵，远离了黑方老将，就没啥威胁了。黑方这手就可以先下手为强，直接呢平底卒一将，逼红方走位。红方帅上不来，只能平帅吃卒，黑方趁此机会砍象来一将。而红方中路这个车正因为有炮的双链，所以两头吃不动，只能平老帅。那平到左边，黑方照头一将，就是个车炮的困将杀棋。所以红方迫不得已只能平帅到四路了。一旦这么走，现在对黑方来说压根呢也没有杀棋的机会。这时候反过来讲，红方进里炮还有杀，所以迫不得已只能平边炮来拦住红炮。而对红方来说，现在呢这个兵离得太远，压根呢就没啥力度。这时候呢黑方这边随时可以抬高炮上来，构成围剿的局面，而且下一步棋黑方又可以退车白打红方的车。红方这时候呢到了这个盘面，又该何去何从呢？现在呢如果随便平车开来想进底车绝杀的话，黑方呢反过来可以先下手为强，平炮来一将，红方帅不能动，只能挡车，
那黑方借将助攻，进底车是杀，拱高卒也是杀，红方必败。所以红方这边呢，眼看黑方平边炮的时候，中路这个车是不能离开雷道的。这里呢，现在为了防止黑方车炮组的连杀，只能含恨用车跟黑方的车约对。那双方这么一对，棋面呢就有所不同。现在红方一炮双兵挑战黑方的双炮卒，这时候红方又该何去何从呢？这里如果红方不查，所以呢想通过选择平兵过来走成二鬼拍门围剿的话，却发现根本行不通。因为黑方这时候呢只要选择平炮就可以了。下一步棋呢平卒借将助攻叫炮将就可以杀棋。那红方这时候十分无奈，这一边呢红方如果上了帅，黑方这时候就直接抬炮。下一步棋还是浮有一步平炮过来的双炮杀，红方这时候呢就防不胜防。你现在双兵压根没啥威胁，你平中炮将也毫无意义。黑方呢平卒过来，反叫炮将解杀反杀，红方又不能平帅，只能上帅吃卒。黑方呢双炮一将，红方必败。所以呢刚才呢到了这个盘面，红方这边呢眼看黑方平炮过来的时候，上帅是行不通的。那我平帅行不行呢？也不行。黑方借将助攻，拱卒将围剿，红方只能平老帅。你现在呢如果帅有平四，黑方照样抬高炮。下一步棋双炮一将绝杀，一组反掌，红方呢谁挡不住，必败。那红方这时候呢如果选择帅有平六呢，也一样。黑方呢这时候就直接来个泰山压顶，堵住红方里边的炮面，你这个炮就抬不上来了。这时候尽管你可以平兵过来走成二鬼拍门，但黑方一平炮挡住了你的帅面，下一步人家是双炮绝杀，红方呢再挡不住，必败。所以呢此局呢我们回到刚才的盘面，当黑方这边平卒吃掉红方高车之后，为了防止黑方这边平炮过来借将助攻的杀棋，红方这时候呢唯一的正手要直接呢走一步泰山压顶，先把黑方的炮给顶住。这样一走，黑方底边这个炮一旦无法解脱，你仅剩炮高卒而已，压根呢就没啥威胁。那为什么底边的炮逃不出来呢？如果随便平炮的话，我平兵一将借帅助攻就可以呢形成困壁。所以黑方呢底边的炮压根呢起不到任何威胁。那这时候呢黑方又该何去何从？这里呢黑方呢现在如果选择平高炮过来的话，红方呢也可以取胜。感觉你借将助攻平高卒将仍然可以困杀呀，但实质不然。因为我平兵一将，黑方现呢只能平老将，平到左边我双兵绝杀一组反掌，你只能平到右边。当这样一走的话，就把炮给拉住了，我一上帅仍然可以高枕无忧。你现在炮没有施展的余地，拱卒的话我有是上老帅，始终拉住黑炮。黑方现在呢平底炮又不行，我进底炮拱兵叫炮将又有杀棋，所以你只能平卒或者动高炮走前期了。但已经为希望，我拱兵抓黑炮，破掉黑方底边的炮之后，平兵之后进底炮叫杀，一组反掌，黑方呢反倒败。所以黑方此局呢到了这个盘面，这里呢平高炮过来挡帅面是不行的，这个时候呢只能平高卒，想通过炮将来杀棋，这一走棋面就有所不同。如果红方现在平帅的话，黑方呢又是平高卒叫炮将，红方只能平帅，你只能呢再次平高卒，继续挡住帅面，防止红方有借帅助攻的机会。一来二去，如果红方一直平帅，黑方就一直平卒，双方顶多就是一盘和棋而已。但红方毕竟双兵已经兵临城下，想和棋的话肯定不乐意啊，所以这里要先下手为强，平兵一将，继续把老将勾出来之后，这里呢现在我可以平兵过来围剿，或者拱兵抓炮来杀棋，两种应对方式。但其实呢走法都一样，红方呢根本
没有取胜的机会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如果说红方平兵的话，黑方就甩炮了。你这时候呢再次平兵，想攻敌兵来杀棋，黑方只要退炮来抓兵就行。现在呢，黑方只要用一个炮换掉红方的一个兵，双方闭合。如果红方拱兵下来的话，黑方一棒平炮吃炮，我不是平兵将的绝杀吗？但是黑方呢又可以退炮防守。一旦这么走，红方这个兵一丢，肯定要败，所以呢只能平兵将跟黑方的炮约对。双方这么一对，顶多就是一盘和棋而已，一旦走不好，反倒还要输棋。所以红方这边呢到了这个盘面，这里呢眼看黑方平将之后平兵过来，其实呢威胁并不大，最好的走法就是拱底兵来抓黑炮了。那黑方也是平炮，你平兵吃炮，想平兵开来进底炮要杀，黑方照样还是退炮吃兵。一旦这么走，不管红方如何倒腾都好，黑方都有平炮吃底兵的机会。一旦这么走，双方闭合。